好，继续我们要来看的这部纪录片哦，是在叙述早期呢，因为在家乡谋生不易，不少金门人到南洋各国打拼的故事。导演呢，唐振宇呢，就花了一年时间拍摄完成。所以现在我们就透过了影像镜头，要重建金门人离乡打拼的辛酸故事。阿爸，阿母，我要来去。你三等两等啊，就多多等啊。哦，我知啊。一定要好好保重嘞！准备远乡打拼的游子不舍向家人告别，这样的场景在1920年的金门不断上演。因为当地土地贫瘠，谋生不易，金门人只好远渡重洋到各国去奋斗。留在家乡的妇女只能用青春等待，直到白发苍苍。我不能那大了，大过这边，大是我那大娘家一直嫁啊，七十岁大。老公啊，迄阵讲。那一种口音，就是啊，准啊，那。承载一家人的生活，金门人无奈得流落异乡，辛苦过日。有人最后事业有成，能风光返乡，回馈故乡建设；但有人潦倒不起，甚至客死异乡，无法再踏上金门的土地。不过，这样的移民风潮也让金门人在各国开枝散叶。现在换他们想要返乡寻根。我带我这些孙子们到回到这个家乡，就是要给他们知道我们的根从哪里来的，给他们懂得我们的家乡在哪里。金门就是我们的根。导演唐振宇花费一年时间拍摄完成的纪录片《落帆》，突破以往模式，加入具有时代背景的戏剧情节，真实呈现当年这段金门人的辛酸故事。这些金桥的子弟，第三代、第四代，他们对根的认同已经越来越没有了。所以，我们也希望借由这支影片，然后拍摄的时候，能让这些年轻的一代可以知道他们的根在哪里。落帆不只是历史记忆，也是趟寻根旅程。导演希望透过这部片的影响，让下一代体会老一辈金门人的打拼精神，重新联系金门侨胞与故乡的情感。谢灿、叶磊琪台报道。